无有烦恼，一心不乱。修心要直指佛心，一直修到你内心的佛性。学佛人修心，首先你必须要排除五欲，不要被六尘所染，因为只要你有欲望，你纯洁的心地内心深处就会被污染。华严经说，佛土生五色经，一花一世界，一叶一如来。后来我们学佛人把这句话用来指花花世界，来形容这个世界非常的繁华，菩萨把这个世界称为尘世间。我们人为什么要在这个红尘世界来修行呢？因为我们要修一种苦行，这种苦行能够让我们断除因人间欲望而产生的烦恼。比方说，你觉得自己穿的衣服不够漂亮，吃的东西不够美味，居住的地方不够舒适等烦恼，全部都是你的欲望造成的。如果你能够排除自己心中的五欲，坚持吃苦，使自己生活变得艰苦点，你就会增长一颗慈心、慈悲的心和一个加持的心、恒心和羞耻心。羞耻心就是说一个人一直在困苦的条件下坚持修心。一个人的烦恼和贪着是连在一起的，烦恼来了就是因为有贪心，贪心来了就会有烦恼，所以烦恼和贪心就像一对双胞胎一样。如果你有烦恼，你一定是有了贪心。今天你这个人贪心一起，你的烦恼就来了。就像衣服和灰尘一样，你把衣服放在房间里，如果房间里有灰尘，那么衣服上就一定会沾上灰尘。佛法中讲，我们在人世间要精神抖擞地活着，要让烦恼距离贪着，精神要抖擞，就如同衣服要抖一抖一样，经常把衣服抖一抖，就能够抖掉衣服上的灰尘。你们观察一下，就算一件衣服天天在穿，穿之前人总会习惯性的把衣服抖一抖，抖一下之后，穿时就会感觉衣服比较干净了。我们今天做某一件事情，如果把自己的精神振作起来，抖擞一下自己的精神，再去做，会觉得这件事情我又可以重新开始，我又有新的希望了。这个时候你的信心就足了，你的愿力就来了。用人间的话来讲，愿力就是一种志向。很多人活到今天一生没有什么志向。有一个理发师跟佛友说，他在理发店25年了，这25年里他就是从早上站到晚上给别人理发，他没有志向，他的一生毫无作为，他没有想过如果哪一天不能继续理发了，他该怎么办。佛友说，等到哪一天他清醒了，明白了人生苦空无常的道理，他可能已经躺在医院里。要记住，人要有志向，人要精神抖擞。抖擞是什么？就像衣服抖灰尘一样，衣服会变得干净。那么我们人靠什么抖擞呢？就是经常要学习佛的理论和佛的智慧，这样的话你就会振作起来，改掉自己的毛病，重新做人。你们弟子现在必须要看师父的白话佛法，看了之后你们会懂得很多佛的道理，你们的精神就会抖擞振奋起来。我们有时候觉得活在这个世界上很累，因为心里会难过，感情会出问题，工作有压力等，但是只要你想到我们到人间来只是一个过程，我们不想在人间拥有什么，你是不是抖了一下自己身上的灰尘？接下来你的心里是不是很轻松？你是不是就会有心愿了？那么你就会发愿。发什么愿？就是自度度人，广度有缘众生的菩提大愿。经文中说的打佛七是佛教的一个仪轨，打佛七说的就是发菩提心，让你坐在那里发菩提心，让你至心一处。很多法门比如禅宗就是叫你坐在那里什么都不要想，把所有的一切都放下，脑子里空空如也。禅宗师父就在前面慢慢的讲法，宇宙星空一切如空空，所有的弟子在那里边听边打坐，实际上这就叫禅坐，这是一种修心的方法。你们现在坐在这里，可是你们的心放在哪里了？你们脑子里没有想其他事情吗？比如家里的门有没有关，车库的灯有没有灭。学佛人的心就是要放在学佛上面，要把生活中琐碎的事情全部忘记放下，只有这样
修心才能有成就。打佛七就是叫大家的心要放在一处，集中一段时间认真念佛，以求克期取证，学会半道修行，克服我们身口意的毛病和习气，取到正实，期望得到佛法的真谛。打佛七来自于《佛说阿弥陀经》，文说阿弥陀佛，执持名号，若一日，若二日，若三日，若四日，若五日，若六日，若七日，一心不乱，其人临命终时，阿弥陀佛与诸圣众现在其前。所以念佛法门也好，持咒法门也好，禅定法门也好，都有相通的地方，大家了解一下还是有益处的。为什么师父叫你们念佛教经典组合小房子念经要念七遍、二十一遍、二十七遍，都是以七为基数的。因为七是一个圆满数字，一个星期日天就轮回了，实际上就是叫我们每天早晚都要念经念心，把自己的心要静下来。在人的一生当中，有两个时间是最重要的，一个是早上，一个是晚上。如果一个人在晚上不能把当天的烦恼消除，他身体的整个血液循环就会不好，他就睡不好觉，身体机能就会产生病变，这个人就会生病。如果一个人早上爬起来就倒霉，就不开心，就听到不好的事情，这个人整天都会精神萎靡不振。我们要把握好生命中的每一个早上和晚上，让自己每天都精神抖擞地学佛修心，发无上菩提心，广度有缘人。